明网经中说，慧命舍利佛白佛言，就是长老舍利佛请问佛，世尊，如果菩萨所开示的法义，如果有人能够理解的话，那可以得到很大的功德。为什么呢？诸菩萨只要闻到诸菩萨的名字，就能够得大利益。何况听闻菩萨所说的法，那得到利益更大喽！世尊，譬如人种树，种树我们应该种在地上嘛，它在开花结果嘛，对不对？但是呢，如果有人种树不依于地，而想要得到根茎枝叶还有果实，那是难可得这个非常不可思议啊，很难得。那菩萨形象也是一样不可思议，很难得。他不住一切法，而视线有生死。就菩萨他不执着一切法啦不是固定在什么地方，那到处视线有生死。那么也游诸佛国，在诸佛世界之中，能够随意自在乐说智慧法。只要有人能够听闻的菩萨大智慧自在说法，那么一定都会发无上菩提心有谁听闻这样的菩萨随意自在说法而不发菩提心的呢意思就是说那个非常殊胜难得啦大家听到菩萨这样开示都会发无上菩提心这时候大会中有普花菩萨就告诉长老舍利佛说，舍利佛，佛赞叹你赞叹长老舍利佛，您是诸弟子当中你是智慧第一声闻弟子里面智慧第一那长老，您应该有体会到诸法法性您没有体会到诸法实相吗？那您既然是智慧第一体会到法性，那为什么不以大智慧随意自在说法呢？因为前面说到，如果能够随意自在说法可以让人家发大菩提心。那普化菩萨就借机会了，说舍利佛，你是声闻智慧第一，你有体会到法性，那你应该好好来说法舍利佛说，诸佛弟子他随他所体悟的境界能有所说。普化菩萨就问他，法性是不是有境界？所谓法性，就是诸法的普遍实性一切诸法的实相或者实性，其实就是空性普遍了解一切法都是空性。普化菩萨问他说，那这样的法性有境界吗？这个在其他版本是说，这样的法性有边际吗？舍利佛说，没有边际那普化菩萨就说，如果诸法的普遍实性没有边际，那为什么长老您却说随着体悟的境界能有所说或许从这前后文看出来，舍利佛他是认为说诸法实性是没错啦，但是佛啊菩萨啦那阿罗汉啊乃至出果这家证悟的显身可能不太一样那随着每个人的体悟的境界能有所说。但是普化菩萨他说，
这诸法的普遍性没有边界啊，那为什么你说随所了解的体悟的境界能有所说？这个法性应该没有边际，没有差别才对啊！啊、哦，是理我说，啊、哦，是随所得法而有所说啊、哦。普化菩萨又问：哦，长老，以无量相法性为正也。啊、哦，其他版本是说正法性无量相，说长老你应该有正的法性无量相。舍利弗说：“是的，那既然你证得法性，法性是一切法的普遍性呢、啊，啊、哦，应该可以了解一切法了，啊、哦。那既然有证得，啊，普化菩萨又问了、啊，既然有证得，你为什么还说随所得而说呢？啊、哦，如所得的法性是无量，没有边际的话，那说也应该无量啊。”因为法性是无量啊，它没有边际，没有边际相，非量相。舍利弗告诉普化菩萨啊，法性非德相，真正的诸法实相，它是能所双亡啊。诸法实相，心行除灭，言语道断啊，啊，没有能得的人啊，或者所得的法，非德相。普化菩萨说：“如果法性非德相，那请问你离开法性可以得到解脱吗？”舍利弗说：“哦，不行啊，因为法性是不坏相故啊，就说一切法的实相，那就是法性嘛啊。如果出法性，离开法性而得解脱，那就会破坏这个法性了。”普化菩萨就问：“那你所得的圣智也像法性这样吗？”啊，就是诸法实相，它是能所双亡啊。但是如果说要勉强来区分的话，就是能得的圣智啊，或者是所证的法性啊，事实上，两个都是无所分别的啊。那既然法性是无量啊，不可破坏，那你所得的圣智，长老您所得的圣智也应该无量啊啊。那法性无量，说法应该无量，那你就好好说吧啊。主要是普化菩萨一直希望舍利弗好好赶快说法啊，启发大家发无上菩提心啊。结果舍利弗他逼到这样子哦，被逼急了。他说：“我来这边我是想要听法，我现在不是说的时候啊，呵呵，非说时也。”结果普化菩萨不放过他啊，他说：“一切法皆入法性，因为法性是一切法的普遍性嘛啊，那一切法都是法性啊，都是入在法性当中。那这法性当中。”哦，还有闻者，有听者跟说者吗？事实上，一切法的空性了、啊、哈，没有一个实在的听者或说者，啊，更没有这听者说者的差别啊。所以舍利弗说，无也。